整个世界都变成了网格状，在这么困难的情况下，我们该如何生存呢？可以看到，我们出生在了一个网格世界上啊，整个世界都变成了这样，看起来非常的荒凉啊。我们要先去撸一棵树，好吧？一定要小心，不能掉下去，好吧？做把镐子，我们可以先挖一下这里的石头，这里石头还是挺方便的，一下就挖到了。再做一把斧头，哇，这世界也太大了吧！如果我们技术好呢，我们是可以跳4格的。大家看，这个世界还是可以畅通无阻的。我们这边先下来挖下矿啊。哦，我们在这里挖铁矿还是很方便的呀。大家看，我们只要看一下这附近有没有铁矿就行了。感觉这个世界还是有好也有坏啊。这边我们做一个铁镐，收集这些铁还是很轻松的。再来一个铁桶，不对啊，那我们怎么去地狱？这里面想交地狱门的话会比较麻烦啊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地下有个矿井啊，我们可以直接利用水流来到这一层。不过因为世界都是网格，导致世界太贫瘠了，我都挖不到什么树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刚好有木头啊，哎，没有食物啊，这个世界。这边我们挖到钻石了，哎，这个世界的钻石非常的明显。还是非常好挖的，不过我们现在很缺的是食物啊，已经开始饿了。装桶水，装桶水。这边我挖了一会儿矿，发现我们这个世界好像压根就不刷怪。大家看，难道是因为都是网格刷不出来怪？不过上面还是有一些小动物的。哎呦，还有小鱼！哎，我来救你们，我来救你们！哎。别走，别走，我救一下这个鱼，不是这个鱼都掉下去了。我现在站的地方就是这个世界的海啊，只不过因为这个世界是网格状的，海也变成了这种网格状的。哎，好了，终于有食物了，我们挖黑曜石就可以进入地狱了。好了，我们这边就可以做一套钻套了。哎呀，这个世界挖矿还是很轻松的。看一下地狱是什么样啊？地狱是不是也是网格呀？哦，整个地狱也是网格的，大家看，那太难玩了这个生存。哦，对了，做一个盾牌，来一个盾牌啊，盾牌很关键。好了，那这就是一身完整的装备了，就差一个弓箭了。地狱堡垒长啥样呢？我在想，这里有地狱堡垒。我发现这个作者很贴心啊，他没有把这个地形给删掉啊，就是建筑什么的他没有删掉。我们把这里挖大一点，让它多刷点链了。几个啦？6个啦，爆率好高啊！今天一下就掉出来了。收集够炼棒呢，我们就去打点小黑吧。OK， 这边找到诡异森林，我们就可以刷点小黑了。一个船，2个船吧，必须给他安排个船啊。哎，上船了。哎，掉眼睛了，爆率很高。2000 years later， 眼睛够了，眼睛够了，11个眼睛。来，我们丢，往这边走啊。好了，这边终于找到地牢了，大家看，这个地牢还是蛮明显的，但是好像它的墙都被删掉了，只留下了里面的一些建筑。它只有这个房子没被删，别的地方都被删了，还是挺明显的。哎，不是啊，哎，这个末地都被删光了呀。OK， 哎，可惜没弓箭啊，有弓箭就好了。我要死了，兄弟！哎，没死，观众朋友们，看好了，失血打龙，把这边补一补，慢慢等他下来打他就行了，还是很轻松的，好吧？死！
OK， 也是成功打完龙了，好吧。那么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忘记点个赞、点个关注。我是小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啦，拜拜。